丰年，樱桃红香春鲜，谷雨花开遍，奏一场谷雨，那春风拂人。好吧，特笔记，昆明录制第二天，周深夹克配牛仔走在街上是最靓的仔。网友提供今天的录制地点：昆明规划馆、宝丰湿地、花拍中心、福德小学、林科院。昨天奔跑吧周深的跟拍摄影师发了这样一段话，依旧是阳光活力元气满满，依旧是全力以赴干劲十足，依旧是兴奋地挥舞着双手，依旧是热情地传递着快乐，什么都没有变吗？我听着耳机那熟悉又响亮的鹅笑，是的，画面里的他正在变得越来越发光，真好。摄影师还分享了一段话，从十月份到来年三月，红嘴鸥会从遥远的西北方来到昆明过冬。周深说，那是他们来美丽的镇池录制慢综吧，他真是个童话小王子。温柔细腻的孩子有一颗对事物美好向往的童心，在他眼中仿佛万物有灵，因为他心灵纯净，他的视角像童话般的画面，对他来说万物皆可是人，万物都有情感和思想，内心得有多善良和可爱的人才能和万物换位思考。他是谁？他可是周深的，希望目前正在云南录制《奔跑吧特别季》第四季，接下来的半个月，周深还有几场大型活动。10月15日，周深将参加2023抖音美好奇妙夜，19:30开始在抖音和北京卫视同步播出。回想2020抖音美好奇妙夜，周深和腾格尔合作了一首《大鱼的天堂》，不说是神级舞台，也算是顶级舞台了。就是不知道后台腾格尔老师有没有踢周深两脚，周深在之前可是经常模仿腾格尔唱歌的呢。本次活动不对外售票，目前多个平台正在搞活动送票，大家切勿被骗。此外，10月28日，周深将参加2023王者荣耀周年庆，并且作为特邀嘉宾，地点在成都龙泉驿区东安湖体育公园多功能体育馆。周深之所以能作为特邀嘉宾，应该是周深是王者荣耀大使，并为王者荣耀先后演唱了《夏日狂想》《祈愿山海》《很高兴遇见你》《时节》《微光海洋》等主题曲。而且今年5月份，周深还受邀参加了王者荣耀听见国乐五五朋友节专场音乐会，并且演唱《微光海洋》《时节》《祈愿山海》三首歌曲，赶得上一个小型音乐节了，并连续3年受邀参加王者荣耀共创之夜，去年还担任了共创之夜的主持人，这一次作为特邀嘉宾，不知道是否还要担任主持人。但是小编觉得这次应该会唱《夏日狂想》和《很高兴遇见你》，只不过不知道会不会有唱跳舞台。但是不管最终唱了什么歌曲，周深的 live 舞台都非常让人。